我没有为人民的功放专门录过音，趁着这一次全新人放的升级，我选择搭配不同的扬声器和不同的音源进行了反复的试听。我将这些录音整理出来，在这一集里您将听到人放驱动 Blumenhofer T17 扬声器的声音。这个扬声器的定价大概是5万块钱左右。顺便说一下，担当音源的是法国和谐 Audio Arrow 的 La Fontaine 的次旗舰 SACD 唱机。你现在听到的音乐不是后期的配音，就是现场的实际效果。你录音的时候总会有意外的惊喜，比如说猫咪突然叫两声，或者猫咪会走进画面。我倒觉得这是很好的一件事，很真实，环境音可以一起录进去，就做不了假了，然后你就知道这是真实的录音。在这一集里选择的唱片都是 CD， 没有 SACD， 没有解码器或者时钟，直接是唱机的模拟输出到人民的功放。我就想把机器最朴素的一面展示给你们。唱片的选择也是随机的，我试听了哪些就录哪些。很多唱片都是学生时代爱听的这个曲目，现在翻出来重新的这个欣赏。比如说这一首是 Mariah Carey， Butterfly 专辑里面的 My All。这张也是经典中的经典，传说中的发烧天碟，俗称的叫大俗碟，当年也是人手一张。我记得手上这张还是学生时代买的盗版片，但丝毫不影响我的聆听和喜爱。这张唱片叫做大红帆，来自巴西的少数民族的两个人，弹吉他，无师自通的天赋，加上黄金时代的模拟录音，展现出极佳的空间感与透明度，独特的吉他技巧让人是回味无穷，现在听起来都觉得很难超越。我喜欢用一些节奏欢快的曲目来试音，尤其是一些 live 的现场版，几个人的乐队演奏，这样你就能听到声音重现的一种全面性，每一个人的乐器的这个质感，能不能感受到现场的这种氛围。这首由 Basley Brothers 演奏的曲目，除了有吉普赛吉他，有低音提琴，还有打击乐曲之外，在后半部还有小提琴的演奏加入，既有小提琴，还有吉他，同是弦乐类一起演奏，不容易播放好，很有参考性。
jacket. When you put your arms around me, I get a fever that's so hard to bear. You give me fever when you kiss me, fever when you hold me tight, fever in the morning, fever all through the night.人声永远是人民公报的强项，也是 Blumenhofer 提示器扬声器的强项，更是法国Audio Arrow La Fontaine 的唱机的强项。我们平时听 Elvis 的 Fever 比较多，这次来听听香港 TIS 录音的女声版本，一样是令人季节赞叹。如果你的身体随着音乐摆动起来，如果你的这个头摇头晃脑起来，那么我们就成功了。 Fever when you hold me tight, Fever every morningEverybody's got the fever. That is something you all know. Fever isn't such a new thing. Fever started long ago.